老公不在家，晚上偷跑出来跟闺蜜蹦迪，蹦到一半有人打电话，有些沙哑的声音从电话中传出，睡了吗？我立刻让朋友们保持安静，装了起来，还没呢，刚洗漱完准备睡嘞。对面的男人发出一条命令，接视频。我连忙回复，没穿衣服。下一秒他发了一张图片过来，是吗？没穿衣服的是你旁边那个男模吧？再摸一下他的腹肌，我把你手给剁了。老子在你身后的卡座还不过来。我万念俱灰的转头看见男人摘下腕表，我知道我完了。我在私密处纹了一只红色蝴蝶，只有亲密无间时才能看到，我却从不让结婚3年的上门老公看，直到我家破产那天，男人搂住我的腰，声音嘶哑，让我看一次我就给你1000万。我嘴角抽搐了一下，真想说你他妈有病，但他现在发达了，不是以前人人可欺的那个老实鬼。我忍着骂他的冲动，僵硬的笑道，贺总你就别跟我开玩笑了，我还要去做事。贺远洲忽然沉沉地问，语气里含了丝冷意，别人可以，为什么我就不可以？我蹙眉，什么李四可以，你就不可以？你在说什么？刚刚你让李四拿1000万出来，你就陪他玩1夜，那我拿1000万出来，你为什么不肯陪我1夜？我忍不住翻了个白眼。我刚刚那是知道李四拿10万就已经是下血本了，拿1000万那就是要他的命，所以故意说个1000万给李四的，没想到这男人还当真了。贺彦洲走到我面前，他抽了口烟，吐着烟圈道，你家现在不是很缺钱吗？只要你陪我1夜，1000万就是你的了，如何？我暗暗收紧身侧的手。其实他这么做的目的我也清楚，无非是用钱羞辱我。极力的忍着心头泛起的酸涩，我冲他冷笑道，你现在有钱就了不起了？对，我家现在是很缺钱，但我不会用这种方式去挣钱。说完我就急忙跑出了房间，泪水却已经模糊了眼前的视线。其实人的情绪真的很奇怪，以前那些跟着我混的人无论怎么羞辱我，我都不觉得难过，可贺彦洲的羞辱却不一样，他的羞辱很轻易就能让我的心口泛起密密麻麻的酸楚和疼痛。我一口气跑到了1楼大厅，却一眼看见我那穿着外卖服的哥哥正被张三李四等人围着羞辱。我哥为了一沓红票票竟然朝他们下跪，一瞬间我坚守的自尊和骄傲轰然倒塌，我捂着嘴，眼泪不停地往下掉。我哥为了筹钱尚且能做到如此，而我不过只是被贺彦洲羞辱一番就能得到1000万，我又在傲什么？我骤然转身，拼了命地朝着楼上跑，期盼着那个男人还没有走。冲进包间，我一眼看见贺彦洲坐在沙发上，他像是知道我会去而复返，正笑看着我。我走到他面前，冲他问，你是不是很恨我？恨我以前对你百般羞辱？还不待贺彦洲说话，我又道，行，只要你能帮我家还清债务，我随便你怎么羞辱，想羞辱多长时间都可以。贺彦洲垂眸看着杯中的酒，笑问，让你做我的地下情人也可以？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可以。他把我妻子的位置抢了过去，留给他白月光，却要我做他见不得光的地下情人。呵，多么直白的羞辱啊！第二天我爸一回来就激动地冲我和我妈说，我们家的债务都还清了。我妈喜极而泣，问我爸究竟是怎么回事。我爸说是贺彦洲还的，还说贺彦洲为他们置办了一处环境很好的住所。一瞬间我妈将贺彦洲给夸上了天，只说贺彦洲一定是太爱我了，才肯这么帮我们家。我听着只是笑笑。下午贺彦洲的司机就过来接我了，我爸妈不疑有他，以为我还是贺彦洲的妻子，认为贺彦洲是接我过去享福的，殊不知我是去做贺彦洲的情人，供他肆意羞辱消遣的。贺彦洲现在住的是我家以前的别墅，别墅里的管家佣人也都还是原来那批土随主子。以前他们没少随我一起羞辱贺彦洲，如今贺彦洲还肯用他们，可见贺彦洲心胸还是挺宽广的，就是不知道他对我会不会也那般仁慈。想起在包间时那个男人的羞辱，我的心情又有些灰败。我与这些仆人到底不一样，他们顶多就只是在言语上羞辱贺彦洲几句，而我对贺彦洲不光骂还打，还当着很多人的面朝他的脸上泼过酒。回忆起我之前的所作所为，我都有点头皮发麻。哎，早知是如今这般光景，我当初就该对他好一点的。王妈将我领到房间门口，小姐，先生让你在里面等他，而且王妈欲言又止，她还交代，在他回来之前，你务必要将自己洗干净。我心酸的咬唇，果然是明明白白的羞辱，可怎么办呢？既然答应了做他的情人，我就该有抛却尊严的觉悟。这个房间是我跟贺彦洲之前住的房间，一切还是和原来一样，却又不一样。以前床边上有一个地铺，那是贺彦洲睡的，而我则睡在床上，永远用一副高高在上的姿态警告他，不准靠近床边半步。而今地铺没了，我的傲气也没了，那个老实温顺任我欺负的上门老公也没了。往事不可追忆，我忍着心头的酸涩去浴室洗了个澡。洗完澡我便躺在床上等贺彦洲回来。既然是情人，那我就做好情人的本分吧。虽然现在物是人非，心里有诸多酸楚，但想想情况也不算太坏，至少我家的债务都还清了，我爸妈可以安心过日子了，我哥也不用再那么辛苦了，更不用为了一沓钞票向人下跪。想到这里，我的心里多少还是有些安慰。不知道贺彦洲什么时候才回来。这几日劳累奔波，我躺在床上没一会就睡着了，不知睡了多久，我隐约感觉身上压着一抹沉沉的重量。我迷迷糊糊地睁开眼睛，一眼就看见压在我身上的人是贺彦洲，而且他的手还在我的衣服里。你大胆！条件反射的，我扬起手就去打他，只是下一秒，我扬起的手便被他狠狠扼住。他讥笑，都落魄成这样了，千金大小姐的脾性还是一点都没变啊！看着眼前熟悉的房间，熟悉的人，我恍惚了几秒，这才反应过来。是了，如今他才是这里的主人，而我只是他低贱的情人。我缩回手，低眉顺眼地说了声对不起。他哼笑了一声，起身去了浴室。听着浴室里的水声，我紧张地绞着手指。其实在开始喜欢他之后，我并不排斥他的触碰，但情投意合的欢好与他带着报复羞辱性的占有还是不一样。想到接下来要面对的事，我想逃却又不能逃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终于洗完了。浴室的开门声刺激着我的神经，我紧张地看过去，便见他围着一方浴巾从里面走出来。他是标准的宽肩窄腰，身材比例极好，皮肤不黑，却也不是那种羸弱的白，而是泛着健康有力的光泽。
我以前不准他在我面前裹露，同学会的那次我也是全程迷迷糊糊，所以从来都不知道他的身材原来这么好。意识到自己看他的身体竟然看得出神，我尴尬的别开眼。男人很快走到我面前，带着一股子热气。我紧张的往后缩了缩，磕磕巴巴的问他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饿了吗？要不我去给你做吃的。做吃的？男人轻笑，语气到底带了点讥讽，你除了会吃还会做什么吃的？这话堵得我哑口无言。在他的眼里，我大概就是一个一无是处的千金小姐，可事实也确实如此。我除了会跳舞，还会什么？我自己都说不出来。男人忽然凑近我面前，温热的气息喷浮在我的耳旁，撩拨着我的神经。其实除了做饭，你也可以做点别的，让我开心。他的眼眸很深邃，带着明晃晃的欲望。我知道，作为他的情人，此刻我应该识趣的去讨好他，取悦他。可是我的手脚根本就不听我大脑使唤，主要还是反差太大了，我到底还是难以适应他情人的这个身份。正纠结着，他忽然朝我吻来，吻得又凶又狠，带着一股霸道。我一惊，下意识地捶打着他的肩膀，表示抗拒。他放开我，拧着眉头，冷冷嗤笑。如果换作是贺于晨，你就不会这样抗拒了，对吧？贺于晨是他的弟弟，可这关贺于晨什么事？没错，我以前确实风风火火地喜欢过贺于晨，但自从跟他结婚后，我便跟贺于晨没有任何联系了呀。3年了，我一次都没见过贺于晨。要不是他这会突然提起，我都快忘了贺于晨的存在了。我弟弟快回国了，你很想他吧？男人盯着我，深沉的眼眸里透着一丝冷光。我舔了舔唇，正准备说你不要胡乱猜测，他忽然又自嘲地笑了起来。在你心里，我一直都比不上贺于晨，即便我如今变强大了，你也瞧不上我，对吧？不是，这男人咋感觉有点自卑啊？我连忙说，贺于晨确实优秀，但你闭嘴。男人忽然低喝了一声，脸色冰冷至极，更优秀3个字被我硬生生地哽了下去。他明显生气了，我抿紧唇，不敢再说什么了。贺彦周斜倚在窗边，他点燃一根烟，轻笑地看着我，烟雾吐出，他漫不经心的嗓音飘来，看来唐大小姐的傲气还是没散，不怎么适合做情人呢。担心他会收回为我家偿还的债务，我连忙道，不是的，我只是还有点不适应。贺彦周轻笑了一声，带着明显的嘲讽。我咬了咬唇，下床走向他。既然已经选择了这条路，再扭扭捏捏就有些矫情了。来到他的面前，我攀着他的肩，很生疏地去吻他的唇，吻他的脖颈。他的眼眸一下子就深沉了，可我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，手只能无措地在他的胸口摸来摸去。他低笑了一声，握住我乱摸的手，嗓音暗哑的不像样子，不会。我垂着眸，不敢看他。他骤然摁灭手中的烟，抱起我疯狂地吻。迷迷糊糊间，衣服褪尽，身子被他放到了轻软的床上。当剧痛传来时，我皱紧了眉，心里却闪过一抹疑惑，怎么回事？同学聚会那次不是已经那啥了，为什么还来不及多想？我的思绪渐渐飘远，我不知道贺彦周折腾了我多久，只感觉他好像有用不完的劲。再次醒来时是翌日中午，浴室里有水声飘来，我拖着酸痛的身子坐起身，赫然发现床上有一抹血迹。咦，怎么回事？我的第一次不是早就给他了吗？怎么还会出血？想到某种可能，我蹙紧了眉头。男人刚好从浴室出来，我尴尬地咬了咬唇，问出心中的疑惑：同学聚会那晚，我们到底有没有发生关系？没有。男人回答的倒干脆，而我一口气险些没提上来。那你当时怎么不跟记者解释清楚？贺彦周瞥了我一眼，漫不经心道：你我光溜溜的抱在一起，你觉得解释得清吗？可是你可以跟我和我家人说清楚啊，如果你并没有对我做什么，那我家人肯定也不会逼着你入赘我们家，这样你也就不用怎么后悔了。贺彦周忽然凑到我面前，黝黑的眼眸里透着些许冷意，我舔了舔唇，心说不该你后悔吗？入赘我家，被我作践不说，还硬生生跟白月光分开了。男人忽然将手里的毛巾递给我，我愣了一下，便听他淡淡道：给我擦头发。哦，我连忙接过毛巾，半跪起身，用毛巾细细地搓着他的头发。我不由得想起以前我每次洗完头发都懒得吹，直接用头巾包着往床上躺，而他每次看见了都会很执着地帮我把头发擦干，然后又用吹风机吹，说湿头发睡觉会头疼。那时候我还总是嫌他烦人，对他各种辱骂，而他每次也像是没听见一样，对我耐心极好。想起他以前的温顺贤良，再看他现在的冷酷阴质，我真心觉得这个男人可怕的紧。他的心思到底有多深，才能在那般讨厌我的情况下，还能对我引辱负重成那个样子？贺彦周穿好衣服，系着袖扣对我说：不要到处乱跑，乖乖等我回来。我跪坐在床上，冲他乖巧地点了点头。作为一个合格的情人，首先要做到的就是听金主的话。贺彦周忽然又朝床上的血迹看了一眼，我的脸一热，尴尬地拉过被子遮住。贺彦周勾了勾唇，像是在笑，还怪好看的。回想起结婚的那3年，他好像从未在我面前笑过，一直都是不温不怒的样子，如同一个没有七情六欲的木头。如今看来，到底是他隐藏得太深了。贺彦周出门后，我本打算再睡一觉，毕竟昨晚折腾得太狠了，到现在我腿还是酸软的。只是我才刚躺下，手机就有电话打进来。当看到来电显示时，我浑身都不酸了，连忙从床上爬起来，是我最好的闺蜜杨丹丹。电话一接通，杨丹丹兴奋的声音就传来：安安，我回国了。真的？听到闺蜜回国了，我心中连日来的阴霾顿时一扫而空。闺蜜是3年前出国的，自她出国后，我都没有人说心里话，也没有人陪我逛街。我刚下飞机，先回去休息下，晚上出来约一个哈。我兴奋地应着，直到挂了电话，我才猛地反应过来。是了，我现在不是自由身，晚上出去肯定得经过贺彦周同意，而且现在那男人变得那样不好说话，他肯定不会同意。想到这里，我的心里顿时腾起一股烦躁。罢了，等到了晚上再说。睡觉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一觉醒来都6点多了。我问了下王妈，得知贺彦周并没有回来，而此刻闺蜜已经把酒吧地址发给我了，说正在酒吧等我。我本想就这么出去，可又想起贺彦周出门前给我的警告，那男人现在是我的金主，真的半点都得罪不得。
思来想去，我觉得还是先问问他什么时候回来比较好。拿出手机，我翻了半天，几乎翻到底了，才翻出他的微信。回想过去，我好像从来都没有主动跟他联系过，与他的聊天界面几乎都是空白的，只有一句通过验证请求的官方通知。也不知道他这个微信还在用没有。想了想，我给他发了一个可爱的表情过去。令我没想到的是，那男人竟然秒回，只不过就回了个，也不知道这个问号是几个意思。而且这秒回的速度也让我有点怀疑对方是不是贺彦洲。想着，我又问了一句贺彦洲，对方回了个还真是贺彦洲。没想到他当上一方总裁还能这么闲，我的微信都能秒回。我晚上可以跟闺蜜去蹦个迪不？这句话我都已经编辑好了，临要发出去我又给撤回了。不行，贺彦洲一直都很反感我去酒吧会所那些地方。以前他阻止不了我出去玩，就会跟着我到酒吧，然后像个木头一样杵在酒吧外面等我出来。然而现在可不一样，现在我要是跟他说去酒吧玩，他估计会削我。想了想，我又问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后面还加了个可爱的表情。贺彦洲，怎么昨晚没要够，又想要了？一看到这句回答，我一口老血差点没喷出来。那男人以前看着温顺贤良，如今看着冷酷禁欲，咋地聊起天来，暧昧下流的话张口就出来了。想起昨晚那男人的狂野狠劲，我的脸不自觉地红了红，心里骂了句衣冠禽兽。正在我不知道怎么回他那句话时，那男人就打了过来，我心头莫名一跳，慌忙接起。结婚的那3年，我跟他好像也从来都没有互相打过电话。说起来，我俩还真不像是对夫妻。怎么突然问我晚上什么时候回去？是有什么事吗？贺彦洲的声音寡寡淡淡，听起来又正经又有点严肃，好像刚才给我回暧昧信息的人不是他一样。我咳了一声，讨好的笑道：没事没事，我就想问你晚上回不回来，我好准备点食材给你做顿饭。话虽这么说，我心里可是万分期盼着他晚上别回来。彦洲哥哥，正在我等着他的回答时，电话那端忽然传来一道女人的声音。我愣了一下，那就是他的白月光吗？他现在正跟白月光在一起。不用给我做饭，我吃过了，你晚上也不用等我，自己先睡。我呆滞的应着，便听见手机里传来一阵嘟嘟声。他挂掉了，他现在正跟白月光在一起，想来今晚是不会回来了。我明明应该高兴的，可是心里却有一股说不出的难受。甩掉烦乱的心思，我换了条性感长裙就出了门。贺彦洲有心爱的白月光，而我现在就只是他的情人。等他哪天厌倦我了，又或者说他突然觉得这样报复我没意思了，就会一脚把我踹开。所以不该有的心思我不能有。摆正自己的位置后，我的心情也畅快了不少。此刻是晚上7点多，酒吧还不是最热闹的时候。我一进去就瞧见闺蜜冲我欢快的招手。闺蜜还是3年前的模样，齐肩的短发，标致立体的五官，笑起来没心没肺。闺蜜常常说她是女汉子的长相，不招男人缘，说我是标准的女神脸，身材又好，很招男人喜欢。她一直认为我能嫁这个世界上最好的男人。直到我跟贺彦洲结婚那会，她气得捶胸顿足，说我好好的一朵鲜花，愣是被贺彦洲给拱了。可如今贺彦洲翻身成为高不可攀的商业新贵，而我则成为了匍匐在地上的泥。这般巨变，想起来又怎能不令人感慨？我一回来就听说了你家的情况，你现在还好吧？需要我帮忙的地方尽管说。我冲她笑了笑，没事，一切都解决了。可闺蜜还是塞给了我一张卡，说里面有200万，让我临时拿去用。我没要。虽然闺蜜家也是豪门，但她有个恶毒后妈，在家的日子也不怎么好过，所以我不能拿她的钱。见我坚决不要，闺蜜也没强求，只是气呼呼地道：我怎么听说贺彦洲跟你离婚了？我一怔，看来贺彦洲已经把我跟他离婚的消息放出去了。我点点头，不在意的笑道：是啊。闺蜜却是气得不行，她怎么能这样啊？一发达就跟你离婚，不然呢？我好笑地拍着她的后背顺气，我以前对她那么差劲，她只是跟我离婚，没有报复我都算好的了。我没有告诉闺蜜贺彦洲让我做他情人的事，不然闺蜜又要气死。闺蜜叹了口气道：算了，我本来也不看好他，你跟他离了更好。说着她眸光一转，冲我嘻嘻地笑道：你还喜欢贺于晨不？还不待我回答，她又兴冲冲地道：我今天下飞机的时候碰到贺于晨也回国了，我叫上他了，他应该也快到了。我一怔，他竟然还叫了贺于晨。这时身后忽然传来一道熟悉的嗓音，许久都没有听到这个声音了。我的心微微颤了颤，许多往事浮上心头。少年骑车载着我去学校，拿着草稿纸给我讲解我最头疼的数学题，直到我姨妈期把我嘴馋的冰酸奶雾热了才给我喝。直到最后我要跟贺彦洲结婚，他眼眶泛红的问我这婚可不可以不结。那些开心的、甜蜜的、遗憾的过往都慢慢化为了一缕尘烟，逐渐消散。我转过身时看到了贺于晨。贺家的基因真的很好，无论是贺彦洲还是贺于晨，都帅得让人移不开眼。一个冷锐金贵，一个温和儒雅。3年不见，贺于晨看着比以前更加沉稳了，金丝边框眼镜下的那双眼睛温柔的好似能将冰雪融化。好久不见。他走过来，笑着冲我打招呼。我平静地看着他，回笑道：好久不见。昔日我与贺于晨有说不完的话，而今两两相对，我竟不知道该跟他说什么。气氛在我跟他之间慢慢变得尴尬。原来有些感情一旦是去了，真的再也回不去，而彼此那单纯美好的心境也再回不到当初。赵丹丹在我跟贺于晨之间来回看，然后闷笑地冲贺于晨说：安安现在是自由身了，你可要把握好机会哦。贺于晨顿时看向我，那眼神深邃的让我没来由的心慌。还不等他开口，我连忙道：我还有事，先回去了。贺于晨慌忙拽住我的手，他有些受伤地看着我：你现在就这么不想看到我？不是的，我现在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且不说我现在是贺彦洲的情人，就算我跟贺彦洲真的没有任何关系了，我跟他也不可能走到一起了。以前我的确喜欢过他，对他有那种懵懂的爱恋，可我清楚现在不一样了，不管是我内心的情感还是我这个人都已经变了。
贺于晨深深地看着我，道：“你家的情况，我没事，我家现在挺好，多谢你的关心。还有，丹丹刚刚说的话，也请你不要当真。”听着我疏离的语气，贺于晨垂了垂眸，苦笑道：“就算你现在跟他离婚了，我还是没有机会，是吗？”我刚想说是，包里的手机就响了，看到来电显示，我的心猛地一跳，下意识挣开贺于晨的手，竟然是贺彦洲打来的。他该不会是回去了，然后发现我不在吧？想起那男人阴鸷的模样，我愣是不敢接电话，直到电话铃声停歇了，我才赶紧打个电话给王妈，问贺彦洲回去了没有。听王妈说贺彦洲一直都没有回去，我这才松了口气。贺于晨眸光复杂的看着我，唇边染着苦涩：“你跟我哥都已经离婚了，你还是这么在意他？”我抿唇道：“抱歉于晨，你还是忘了我吧。”说完，我找了个借口去洗手间。既然与贺于晨不可能，那便不能再让他对我抱有任何期盼。这个世上最难还的便是感情债。来到洗手间，我赶忙给贺彦洲回拨了过去。刚刚没接他的电话，也不知道他生气了没有。电话一接通，贺彦洲就在那边笑，那悠悠的笑声听着挺让人毛骨悚然的。我绷着一颗心，先开口：“对不起呀，我刚刚睡着了，醒来正准备接你电话的，结果你挂了。”哦。贺彦洲慢悠悠的笑：“那你现在在干什么？”我一愣，下意识道：“睡觉啊，这不被你的电话给吵醒了，正躺床上跟你通电话呗。”我看着镜子里那张面不改色的脸，蛮佩服自己撒谎的能力。贺彦洲笑意更浓，只是那笑声听着总让人背脊发寒。事实证明，他这种常年不笑的人还是不适合笑。太太太违和了。这么说，我打扰你的好梦了？贺彦洲的声音又传来，不温不怒，让人猜不透情绪。我赶忙笑道：“哪有，我做的是噩梦，得亏你的电话把我吵醒，那噩梦可吓人了。”呵呵，贺彦洲又笑，他每笑一下，我的神经就不自觉地绷紧几分，真的好吓人啊。下一秒，他就收住了笑，又问：“你现在在哪？”这话问的，我怎么感觉他一双眼睛正监视着我？我忙走到洗手间门口，四周张望了一圈，没人啊，一个人都没有。看来还是心虚在作祟。更何况他现在指不定正跟白月光你侬我侬，哪有空来酒吧？而且他也不喜欢来酒吧这种地方。彻底抹掉他在酒吧的这个可能性后，我面不改色的笑道：“家里呀，睡觉不在家里还能在哪？”呵呵，又笑。真的，他再这样笑几声，我的神经都要绷不住了。好，很好。他忽然又说了这么一句，悠悠的语气让我的心猛地一紧。我怎么越发感觉不太对劲啊？我紧绷着一颗心，小心翼翼地问：“那个，你现在在做什么呀？什么时候回来？”我呀，正在外面喝酒呢。酒这个字眼刺激着我的神经。我怔怔地问：“在哪喝酒啊？”“酒吧，你要来吗？”男人的声音低沉性感，明明很好听，我却感觉毛骨悚然。我忙笑道：“不了，我要睡觉了。”说完，我赶忙挂了电话。真的，人不能撒谎，心虚不说，还得不断地去圆谎，到最后发现这个谎圆不了的时候，还得承担撒谎所带来的未知惩罚和恐惧。我现在就期盼着贺彦洲是在别的酒吧喝酒，突然打电话给我，也只是闲来无事的查一下岗。然而不管怎么样，这酒吧我是不能再待了，我得赶紧回去。我匆忙从洗手间出来，打算跟贺于晨和丹丹打声招呼就走。然而我才刚走出洗手间的过道，整个身子瞬间被一股大力扯了过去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身子已经被人狠狠地抵在了冷冰冰的墙壁上。我惊呼一声，一抹如软便堵住了我的唇，熟悉的气息扑鼻而来。我惊魂未卜地看着放大在眼前的俊脸，是贺彦洲。